卫生福利部部长邱泰源进前表讲，为着病院检讨政策，总统敲电话骂环境部长彭启明，引起真侪讨论。外界嘛质疑讲，部会首长的沟通哪会跳过行政院长咧？这窦英泰今仔冇回应。那我们部长跟部长之间都会有很密切的沟通。那他双方在过去未任公职之前，都有相当多的这个交情。 也会有很深厚的感情，所以他们有时候说话之间难免的会比较轻松。但这一件，我们应该严正的看，就这个政策，对环境部、对卫福部来讲，应该严肃的看政策，做政策相关的表达才好。那这件事情，我及个人以及我们的这个部会首长，我们都深以为戒。 那个道歉是因为总统有打电话给您，你才道歉吗？有人就说为什么总统要直接打电话给部长？先接受大家指教。那为什么不是先打电话给卓荣泰呢？部长邱泰源有针对话讲了无好，造成外界的误解，向彭启明回失礼咯。今仔日立法院国民党的立委罗志强嘛邀请邱泰源跟彭启明做伙上台，佮爱两个人握手。窦英泰嘛甲邱泰源跟彭启明的手扭起来，双方已经大和解咯。